华太太，你不知道我真心爱你吗？讨厌你！你太欺负人了！你这个无知的！我从小心里没有一个我妈妈是明星的这种感觉。我妈妈去世以后，怎么我们家里这条街上很多人都说这个房子什么是上官云珠住的？那时候才觉得哦，好多人都很关注她。要不跟你生气，也许你还不来呢。我妈妈从乡下的一个还算女孩子跑到上海来，那个时候你想她才18岁，长得比较漂亮的女孩子嘛，当了这个和氏照相馆的开票的营业员，就接触了这些光鲜亮丽的影星们，就动心，就跟他们聊天，说我能不能也像你们一样去拍电影。有一个叫艺华影业公司，让他去拍了7部片子，那几个电影其实是很粗制滥造的，但是没有提词板，我妈妈全能背得下来。她能够下决心吃这碗饭，她是很要强。上海被那日本侵略军占领了，我妈妈拒绝去参加敌伪的这个拍这种电影，连着演了5年话剧。《天堂春梦》是她真正意义上的第1部电影。她在《天堂春梦》里演宫妻，一个狠毒的、很妖艳的女人。你说这孩子是你的，是我的，是你跟我丈夫养的。你是我丈夫的姨太太，还是我丈夫的姘头？你说呀，你这不要脸的女人，亏你还有脸说得出？把孩子给我！你要干什么？让他！跟她演对手戏的是蓝马，演技非常纯熟的一个演员，很老道的。当时2人又同居生活在一起，肯定是对我妈妈的那个演技有很大帮助。一江春水向东流，她演何文艳，她在这部戏里我觉得也是下大功夫。现在已经死到临头了，还给我吃这种短病醋，真是。哦，照你这么说，难道都是我的错？是我的错，是我的错，好不好？他来试镜的时候呢，就是穿着高跟鞋、旗袍，一身珠光宝气的来了。到了片场，郑经理一看，哎呦，上官，你这个样子啊！但是你们这里边就是这么一个人嘛，就想要我这样子嘛。我当然不能让你为难的，她是你的抗战夫人，那我就做你的秘密夫人好了。连着3部戏都是这种交际花呀、什么秘密夫人啊这一类的人物。我妈妈和蓝马他们俩的脾气啊、性格啊差距比较大。我妈妈可能更欣赏我爸爸那个燕京出来的这种人，所以就跟我爸爸结婚了。解放之后，他就演了话剧叫《红旗歌》，盛况空前。我爸爸那时候呢，正好是兰心戏院的执行副经理。等到这个演戏快结束的时候，2人就好了，结婚。2个人住到了今天的复兴西路147号，很大的一套房子，家里养了一个什么德国猎犬。妈妈的同事，像什么白杨啊、舒秀文啊、黄宗英啊、赵丹啊、什么孙道临啊，这些人都是30来岁，正是那个青春向上的时候，常常到我家来做客啊、吃饭啊、聊天。《南岛风云》这部戏本来演这个女主角不是我妈妈，我妈妈一直不是这么一个形象，四面都是敌人。我妈妈一直是一个交际花呀，或者是城市妇女啊、知识分子啊，大概有很多人有反对意见。接了戏以后，她下了很大的功夫到海南岛去下生活，和这个当年的游击队员同吃同住同劳动，下田插秧割稻，然后跟他们一起晒得黑极了，又黑又瘦。鬼子现在有什么行动？来，把他毙了。他演完这个戏给人眼睛一亮。后来在上影厂放样片，放完了以后，黄宗英上来就是非常兴奋的去跟我妈妈握手祝贺，说你的这个戏就说明了我们旧社会过来的演员也是可以演兵的，
政委，这段日子对我们说是难忘的，它教育和锻炼了我们，使我们理解到怎样学习做一个好的共产党员，做一个真正坚强的人。这不就是当年月九皇后上水花吗？到现在都人人常常说讲上水花是一个很成功的形象，那可能是他登峰造极了。他那个演艺生涯来讲就是尾声了。可是你到那戏里去找上水花，很少很少的戏，就是背影或者镜子里的半张脸，但是他成为一个经典。上水花，上水花，经理来电话，叫你先唱一出开锣戏，快点化妆啊！我妈妈再怎么样也是个大演员了，让她来演这么少戏份的一个戏，觉得有点好像说不出口。我妈妈欣然接受，没有任何二话。吴贻弓曾经说，他说他把我妈妈的所有电影都看过以后，就认为我妈妈为什么成功，因为她没失败过，就不管这个角色多大多小，都是非常认真。我1岁多父母就离婚，4岁不到就离开父母，到了北京跟祖父祖母住在一起。父母可以喜欢你，爱你，也可以打你骂你。我从小没人打我骂我，也没人去抱我，不一样。10岁再回到上海的时候，就是终于好像有个妈妈。夏天暑假，妈妈下班回来，晚上冲完凉，大家坐在阳台上，我妈妈就会把我搂过来，靠在她身上，讲讲小时候的故事。吴贻弓他就跟我说过这么一句话，就是你妈妈没有敌人，表面上柔弱千美百态的样，跟这个周围的人，不管是领导还是食堂做饭的大叔，上上下下关系都非常融洽。他是一个外圆内刚的性格。水花姐在后台跳了悬梁，跳死了。最后的3个戏全都是自杀，那么这都是巧合，你也不能说宿命就预示了他后来的这条路。他坚持要演戏，几次婚姻都是为了演戏，就非常执着。他最后走上绝路，也是因为他感觉自己再也不能演戏了。我的一生真是太不幸了，要是拍成电影，谁看了都会哭的。你能不能把你的身世讲一点给我听听？我讲给你听，你可不能讲给别人听啊！你一定得给我守秘密，因为我从来就没有告诉过第2个人。